追踪美国退休制度的大改革，是否真的要等到72岁才能够领到退休金？热门的理财单元财富课堂，互惠财富集团的资深理财专家马上来替观众解答。2019新的这个退休法案嘛，它里面有几个主要点啊，一般人都是关心几个主要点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本来是70岁半。你开始要强迫领这个，我们英文叫 RMD， 就是最低领取这个金额。比如说我有10万，那它规定你第一年要领1/27，3.65。那这个年龄线延长了，延长到了72岁，这是这个法案里面一个大家就是对老百姓影响比较大的啊，就延长了。那当然原因主要是因为现在人活得长了嘛。很多人退休以后就退而不休，对吧？或者人家退休我也不够钱，我还继续要做嘛，就把这年龄往后了。那当然，第二个比较就是对大家影响比较大的就是这个，就是以前你可以用 Stretch IRA 把你的退休金，受益人可以把退休金一直往后延啊，来做整个的这个家族的这个传承方案啊。现在这个改了，就是改成10年。配偶不算，如果你的下一代要领这个父母的这个退休金账户，税前的退休金账户，一定要在10年领完，10年一定要领完，那这样就相应的就每个人的这个税负会增加嘛。美国互惠财富集团南加州圣马力诺、钻石坝、尔湾都有办公室，专门来提供高净值的客户善用美国保单优势传承财富。观众登记每个月的免费财经讲座，请上互惠财富集团的官方网站。